参加同学聚会，还遇到曾经的校花女神阿呆，刚好觉醒心动系统，可以将自己的心声传到让自己心动的异性耳中。把我的心声传到对方耳中，有意思啊！宿主还可以将心动异性的钱存入心动小金库哦，每10天就可以获得50%的利息。心动小金库当前等级1级，存储上限100万。检测到心动异性，是否查看信息？查看信息。姓名季长熙，25岁，综合颜值89点，阅历1，好感度0。请问是否绑定心动异性？这有什么好问的？当然是绑定啊！该心动异性达到合格标准，绑定成功。合格？那也就是还有不合格的了。没想到系统还挺挑食的。不过这个小金库实在是太吸引人了，得想办法先给它填满再说。宿主可以将想说的话以心声的方式发送给心动异性。嘿嘿，有办法了。季校花，等会吃过饭，要不要我开车带着你？我新提了一辆车哦。季长熙刚想开口拒绝，却突然顿住。这些同学真够幼稚的，看见季长熙来了就开始装逼了，也不怕风大闪了舌头。谁在说话？感觉好像是阿呆的声音。季长熙怎么看我这边了？真的是他，但他刚刚明明没有张口，而且其他人都没有反应，难道只有我能听到他的心声？季长熙还是这么漂亮啊！可惜那笔巨额遗产的考核还没有结束，不然拿钱砸几个这种级别的妹子陪着也不错呀。巨额遗产？难道阿呆就是现实版的王多鱼？既然这是他的心声，那应该不是骗人的吧？要是自己一心一意对他好，然后把婚结了，这不就直接嫁入豪门了？季长熙已经开始思考起要不要出手，这时阿呆的心声打断了他的思路。可惜等我继承了遗产，也不知道季长熙是不是已经嫁人了。算了，等以后想找和他同级别的美女还是很轻松的，没必要在他身上吊死。不行，什么叫算了？这可是自己的机缘，绝对不能就让他在自己手里溜走。季长熙好感度提升20。长熙，你这是去哪？这里有些热，我去那边坐坐。看来鱼儿上钩了。季长熙怎么能坐到阿呆旁边去了？阿呆怎么不说话？我都主动坐过来了，难道还要我开口搭讪吗？季长熙怎么跑过来了？难道自己魅力太大了？不过听说她在大学交了一个男朋友，今天怎么没带来？我没，差点暴露了能听到他心声的事情。季同学，你怎么了？我是想问问你，等会饭后是要去 KTV 吗？他们是说了等会去唱歌，你有兴趣？你呢？你去不去？我就不去了，全是陌生人和多年没联系的同学，去了也没意思。我也不想去，要不等会吃完饭我们一起走吧？可以。阿呆还等着从季长熙这里搞钱存进小金库吃利息呢，当然要答应下来。两人说说笑笑间，时间很快过去。你们慢慢吃，我还有点事，就先走了。哎，不是说好了一起走，你怎么也不等我？这不是看你还没吃完吗？那你就不能等我一下啊？这个臭家伙明明认可自己的颜值，但自己都凑上来了，他怎么就不为所动呢？怎么感觉季长熙像是在撒娇呢？自己现在这副屌丝的打扮，他图自己什么呢？我表现得这么明显吗？不过无所谓了，我要在他面前打造一个纯爱女战士形象，不拜金，不颜狗，在他还是穷屌丝的时候就坚定地选择他，主打就是一个糟糠之妻不可弃。我要去散散步消消食，一起吗？好，一起去吧。季长熙和阿呆是怎么回事？季校花该不会是看上阿呆了吧？阿呆这是走了什么狗屎运？得先想办法忽悠些启动资金存进小金库啊。有了，今天见到季长熙自己居然有了想要赚些钱的想法，到时候再找2个这种美女服侍自己。可惜自己明明掌握着大量赚钱的渠道，但那笔遗产却不能动，只能看着那些钱便宜其他人了。我这些年攒了一些存款，要是想办法借给他，不仅能赚到钱，还能拉近感情。可是该怎么开口呢？有办法了，哎，我这些年也存了些钱，可惜我不会理财，只能放在银行吃利息。看来马上就要忽悠成了，存银行也挺好啊，至少不会亏钱嘛。存银行总感觉有点亏了。对了，你会不会理财啊？传统理财我可不会，但投资我懂一些。正经人谁理财啊？赚钱跟龟爬一样。对了，我可以帮他投资，顺便赚上第1桶金。不过人家凭什么相信自己呢？还是得想想其他办法。别呀，你都还没开口呢，怎么就知道我不相信你？你居然会投资，风险大吗？咱们去前面那个酒吧坐坐，你跟我讲讲，要是合适我就把闲钱给你，你帮我投资一下行吗？要是赚到了钱，我会好好报答你的。阿呆当然没有拒绝。进了酒吧坐下后，阿呆对季长熙认真说道：大家都是老同学，我就实话跟你说了吧，本金不动的情况下，每10天我都可以给你10%的分红，没有风险，但每10天的分红必须拿走。小金库并不能利滚利，还是每10天跟他结算一次比较好。以后想追加投资可以再商量吗？你是说10天10%，确定不是1个月吗？10天10% 算个屁啊！要不是怕吓到你，我都敢再抬一些。算了，看他这样子10%都报的有点多了。10%居然还是少报了的数字，这么个潜力股，我一定要把握住。季长熙好感度+5，这个新生能力实在是太强了。那就麻烦你帮我这个忙了，不过我的钱不多，只有20万，不知道够不够？当然没问题，退后我要开始装逼了。
也就是看在你长得漂亮的份上了。要是别人就这3瓜俩枣的，我还真不想去麻烦。哼哼，看来我对他还是蛮有吸引力的嘛。只要多接触一段时间，自己再主动点，我就不信迷不住他。那我现在就把钱转给你吧，协议就不用了，我相信你。协议都不要，你就不怕我赖账吗？你是那种人吗？当然不是。我也相信你不是。季长熙好感度+2。时间过得真快啊，我们大学毕业都3年了，好多同学孩子都有了，我却还单着。我这可都算是明示了，你不考虑一下追我吗？那是你太挑了，不过也是，以你的条件当然得找个良配。他居然还单身，不过长得确实很不错，就是不知道性格怎么样，要不先相处试试，如果合得来倒也可以考虑一下。这个家伙真是的，哼，看来以后自己在他面前要注意一下性格的问题。邂逅曾经的女神阿呆，凭借新生能力成功忽悠到校花女神，还让其亲手送上20万存款。阿呆，投资的事情真的很谢谢你，举手之劳而已。我们拥抱一下吧，这么好几年没见了。当然没问题。鸡大校花身材保持的真不错，抱着的感觉真是舒服，必须得给他加10分。哼，这个臭家伙嘴上不说，心里倒是蛮诚实的。哎呀，你抱这么紧干嘛？弄疼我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季校花，你没事吧？没事的，以后就别叫我季校花了，我们难道不是好朋友吗？以后叫我长熙吧。那好，长熙，以后我就这么叫了。那我想要叫你阿呆哥呢。当然没问题了。那阿呆哥，我就先走了，记得微信联系哦。阿呆回到家里就召唤出了系统，系统将季长熙的20万存入心动小金库，小金库正式启动，距离利息生成还剩10天哦！恭喜宿主达成成就，心动小金库开工，奖励声线复制卡1张，可以将新声替换成宿主听过的一种声线。这是啥奖励？你还不如给我现金来的实际呢。宿主如果不需要，本系统可以帮忙销毁哦。停，手下留卡呀！好，真是口是心非的宿主。算你厉害行了吧？得想办法搞到更多心动异性的钱。还好自己应该算是比较容易心动的，毕竟直播间里的那些漂亮女主播我都挺心动的。等有钱了，自己也要试试当大哥的感受。阿呆哥，我们周6去逛街吧，我就先睡了。嘿嘿，明天还要早起上班呢，晚安啦。到时候再说吧，晚安。不愧是系统啊，没想到连季大校花都这么主动了。不行，我这必须给系统上炷香。宿主，你这是要做什么？我警告你，不要乱来。阿呆飘零半生，未能出人头地，统若不弃，但愿拜为义父。你觉得我能当你义父吗？那我就拜你为义母吧。哼！拜过了系统，阿呆就回了卧室。阿呆哥早啊，我去上班啦。季女神真是主动啊，没想到我阿呆居然也能体会到这种被人追的感受。先不回他的消息，这种事情不能太急，得先想办法继续寻找让自己心动的异性。对了，老曹的女朋友长得就很漂亮，试试看能不能把她叫出来，反正我又不做啥，这还能改善他们俩的经济状况。喂，阿呆，啥事啊？最近忙啥呢？有空出来聚聚啊？你和弟妹不抓紧完事吗？嗨，最近有点忙啊，等2天我空下来了再叫你。哎，看来只能去街上溜达着看他了。阿呆很快来到了一个人流量很大的步行街上，没多久，阿呆就看见了一名美艳的少妇。系统，查看信息，查看信息，快帮我查看一下那个欠揍的小少妇。系统在吗？系统大人快出来啊！系统怎么没有动静？难道是自己不够心动吗？这也太坑了吧！这个大美妞也很不错呀，而且一看就很有钱。检测到心动异性，是否查看信息？快查看信息。姓名曾红，年龄27，综合颜值84，阅历12，好感度0。这个阅历是不是有点丰富了？宿主是否要绑定心动异性？立即绑定，反正咱是为了搞钱存进小金库，管他阅历丰不丰富，只要自己不招惹不就行了。该心动异性未达到合格标准，绑定失败。我他妈，我只是想搞他的钱，又不是想干嘛，没必要这样吧？哼，说不行就是不行。我都不挑食了，你居然帮我挑，这不好吧？请宿主继续寻找心动异性。系统您老人家倒是给点提示啊，啥样的才能绑定啊？哼，怎么又不见了？义父脾气真大，看来只能自己摸索了。终于又让我找到了一个，系统查看信息。姓名刘娇，年龄26岁，综合颜值81，阅历37，好感度0。告辞，这个阅历实在惹不起。逛了这么久，阿呆打算找个地方填饱肚子，刚刚坐下就看到了一个长相漂亮的小美女路过。检测到心动异性，是否查看信息？系统快查看。姓名吕清瑶，年龄18岁，综合颜值86，阅历0，好感度0。
这么一个纯洁无瑕的小白兔，总能绑定成功了吧？虽然小小的，但也很可爱啊，而且只有18岁。虽然综合颜值没有季长熙高，但也各有千秋啊。是否绑定心动异性？绑啊，当然要绑定啊。虽然他年龄小，大概还在读书，可能没啥钱，但结不了财，结个色也不是不行，总比把他留给哪头猪拱了好。不过要怎么跟他认识呢？有了，这个办法一定能行。系统使用声线复制卡，请宿主选择一种你听过的声音，复制系统你的声音。声音复制成功。嘿嘿，把这段心声发过去，一定有效果。青瑶，昨天隔壁班的那个学霸真的好帅啊！小小你就别犯花痴了。触发机缘，附近存在气运之子，目标位置前方30米处，姓名阿呆。什么声音？青瑶怎么了？你在看什么？你没听到刚才的声音吗？什么声音？触发机缘，附近存在气运之子，目标位置前方30米处，姓名阿呆。你听，就是这个声音，这是从哪里传出来的？青瑶，大白天的你别吓我啊！刚才哪有人说话？附近存在气运之子，目标位置前方30米处。你看又来了，你是不是中暑了？怎么说胡话呢？吕清瑶终于确定只有自己才能听到刚才的声音，旋即她望向前方的烧烤摊，发现气运之子阿呆，机缘开启，请前往接触。什么机缘？你倒是说啊！你这样我有点害怕呀。我们赶紧走吧，我觉得这里有点不对劲。不好，要玩脱了。放弃接触气运之子，将错过改变你平凡一生的机会。难道自己并不是一个普通人吗？这如果真的是一场机缘，自己要是错过了，不得后悔死。不管了，死就死吧。青瑶，你这是要去哪啊？来了，还好忽悠回来了。接触气运之子成功，获得能力倾听，效果可以听到气运之子的心声。气运之子就是他吗？阿呆利用可以让别人听见自己心声的能力，将可爱的小白兔忽悠得团团转。他就是传说中的气运之子吗？成功接触到气运之子，获得能力倾听，开启后可以听到气运之子的心声。好漂亮的 JK 妹子，真想欺负一下。她这是在找人吗？我居然真的能听到他的心声。小小，你知道女生想搭讪男生该怎么做吗？你说什么？你想搭讪谁？不会看见大帅哥了吧？在哪呢？让我看看。哎呀，你就别问了，快告诉我怎么搭讪吧。这也没发烧啊，怎么就开始说胡话了？走，我带你去医院看看。哎呀，我没生病，我就是想要认识一个男生，不知道该怎么搭讪。谁啊？长得帅吗？介绍给我认识一下啊。哎呀，就是那边烧烤摊上的那个，年龄比我们大一些。青瑶，你不会疯了吧？这人看上去也没啥钱啊，也就长得帅了那么一点。要不咱们姐妹共享他吧？我呸！你在胡说啥呢？我只是想和他交个朋友。你怕不是把我当傻子傻？小小，你就告诉我该怎么搭讪就行了。你认真的吗？当然是认真的。你就直接走过去说，本小姐看上你了，从了我吧。他肯定跟你走。哎呀，我要你何用？尽在这添乱。好啦，这个给你，你去让他帮你打开，然后正常聊天就好了。他肯定不会赶你走。我试试。那个，你可以帮我打开这瓶水吗？我打不开。当然没问题。谢谢你。看起来他还挺内向的，看来得我主动出击了。你要不要一起吃点？可以吗？没关系，一起吃点吧。没想到这个可爱的小美女居然这么拘谨，还是我来找话题吧。看来我的颜值还是很能打的嘛。不过他肯定知道我是来搭讪的了，但好像并不反感。吕清瑶好感度+5。你多大了？我刚刚18岁，你呢？我已经是个26岁的老大叔了。两人有说有笑的聊了起来，而被吕清瑶遗忘的闺蜜只能无力吐槽。真不知道青瑶怎么想的，怎么跑去搭讪一个大叔？虽然他有那么一点点帅吧。我该怎么称呼你呢？我叫阿呆。阿呆哥哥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呀？我是搞投资的。我不太懂投资，哥哥是自己开的公司吗？这是想要套我的话呀。不过刚好问到我的心坎上了，算是吧。还是不要把自己的真实情况拿出来显摆了，免得他以为我是在吹牛。不过要论赚钱速度，应该没多少人能追上自己了吧。我就知道这个气运之子不会是个简单的人物。哥哥你太谦虚了，你这年纪就创业成功已经很厉害了，我要是能成为你这样的人就好了。对了，哥哥你能不能教教我呀？我可以拜师的。我自己都还要靠忽悠你们的钱去存进小金库吃利息呢，我能教你个啥？你年龄还小，首要任务是好好学习，想这些还太早了。这个小丫头看起来还不错，但收徒事关重大，暂时不考虑，还是先相处一下吧。如果投缘，倒是可以送她一场富贵。他要送自己一场富贵，难怪之前的那个声音说他可以改变自己平凡的一生。我听阿呆哥哥的，不过我的学习不太好，没有考上好的大学。不是每个人都有学习的天赋，可能你的天赋在其他方面也说不定。这个傻丫头，看她这个小可怜的样子，还真是不忍心。要不自己现在就帮她一把。嘿嘿，看来我还得再装的可怜点。哥哥说的对，
但我很笨，让爸爸妈妈都失望了。别哭啊，我这人最受不了女生在我面前哭了。我果然还是太心软了，算了，还是帮她一把吧。先告诉她投资有很大风险，然后看她愿不愿意拿钱让自己投资。如果她相信自己，那自己刚好可以慢慢给她一笔财富，等她毕业了直接开个公司当个女总裁，这样她父母应该就不会对她失望了吧。阿呆哥哥真是太好了，李清瑶好感度+5，真是单纯的小白兔啊，还好遇上了我，不然岂不是让人骗得裤衩都不剩。我可以帮你投资，但需要你自己掏钱，而且投资是有风险的，你要考虑清楚。没关系，我相信哥哥的投资眼光。你想好了，要是亏得血本无归，你可别哭鼻子哦。我可是很清楚你心里的想法，还想吓唬我。我能拿来投资的钱只有从小到大的压岁钱，不过得等到回家才能转给你。你都不问问如果赚了收益是多少就打算给我转钱吗？因为我相信哥哥呀。终于忽悠成了，真是不容易啊。系统帮忙传句话给他。哼，成功结识气运之子，人生轨迹已改变，机缘提示结束，遇见第2位气运之子，提示将重新开启。遇见第2位气运之子还能有提示，太好了。好了，如果赚了钱，每10天会有10%的分成，不过分成每次都必须拿走，分红必须拿走。要是想追加投资，那就得看你怎么求我了。10天10%，居然有这么多吗？只给这个小丫头10%应该差不多，免得她以为投资很好赚钱。原来10%都是他看着给的，难怪之前在心里说能比他赚钱快的人不多。李清瑶好感度+5，阿呆哥哥，那就谢谢你了。小妹妹，你可别被骗了。10天10%的分红，这是妥妥的诈骗啊！小妹妹，你也不用怕，有我们在，他不敢拿你怎么样。以后出门在外多点心眼，你怎么能这么轻易的相信别人呢？你们误会了，他不是骗子。小妹妹，你怎么还帮着骗子说话呢？哎呀，他真不是骗子。你还不走，那我们可报警了。你们别激动，我这就走可以了吧？真没想到我居然还被当成骗子了，我还是先离开这里吧，反正留了小丫头的联系方式。哎呀，他不是骗子，我们认识的。这是怎么了？你这朋友差点被骗了，他还帮着骗子说话，你快劝劝他吧。吕清瑶被好闺蜜和一帮热心路人教育了半天才回到了家。这帮路人怎么这么热心啊？算了，先给哥哥发个信息吧，希望他不要因为这件事生气。哥哥，我已经到家了，你现在在干嘛呢？阿呆获得系统可以让美女听到自己的心声，只要从对方手中获得资金，就可以存进心动小金库，不断产生利息。阿呆哥哥，我已经到家了，你在做什么呢？我也已经回家了，你应该被热心市民唠叨了好一会吧？哎呀，别提了，他们根本不听我解释，无语死了。解释也没用的，所以你看我直接就跑了。还是哥哥聪明。对了，哥哥，你给我个卡号，我给你转钱。怎么，热心市民没能劝住你吗？就不怕我是个骗子？不怕，我相信哥哥的人品。要不是能听到你的心声，鬼才会相信你呢。我也不会相信他，你不要乱说。饶命啊！我绝对不会再乱说了。哼，这样点心吧你。他已经走了吗？支付宝到账5万元。我靠！没想到这个小白兔居然还是一个富婆。哥哥，这可是人家从小到大的压岁钱，你可要认真对待哦，不然人家会伤心的。我可是跟你说了，投资是有风险的，可能会血本无归哦。我信你才有鬼。我知道啦，但尽量别亏嘛。放心吧，肯定让你赚得盆满钵满。两人又聊了一会，阿呆召唤出了系统，系统将这5万存进小金库。本金存入成功，利息生成倒计时10天。除去要给季长熙和小白兔的分红，我现在每10天都可以净赚10万块。明天再出去碰碰运气，要是能绑上一个富婆，直接让小金库一步到位。检测到心动异性，是否查看信息？查看信息。姓名张磊，年龄22，综合颜值80，阅历7，好感度0。看起来柔柔弱弱的，但这阅历一看就不是一般人啊。不过这个数据应该能绑定吧？反正咱又对他没想法，只要能给小金库添砖加瓦就行了。该心动异性未达到合格标准，绑定失败。什么情况？这样的数据都不能成功啊？难道要5点以内，还是说3点以内呢？系统也不给点提示，看来还是得慢慢实验啊。3天的时间很快过去，阿呆遇到了不少让自己心动的美女，但无一例外全部阅历超标。义母啊，难不成你要我要去学校找吗？但想找个有钱、有颜还要阅历低的学生也很难啊。哼，请宿主自行探索寻找哦。不找了，摆烂一天先。阿呆哥在做什么呢？摆烂中，怎么了？一起去吃饭吗？我请客哦。你今天不上班吗？今天下班早，快来，我们吃火锅去。反正今天也没啥事，去蹭顿火锅也不错，还能增进一下感情。好，我这就去找你。季长熙好感度+3，钓了他几天，居然就这么急切了。
季校花真是沉不住气。我自己都快爱上自己了，就不信那个臭家伙不心动。季长熙没有发现自己已经处于了渴望被阿呆认同的阶段。季校花不管看多少遍都是这么漂亮啊！阿呆哥哥，你来了。走吧，我都有些饿了。这个时候，你难道不应该问问我等了多久吗？张嘴就是你饿了，你难道是饿死鬼投胎吗？季长熙，要冷静，冷静，这么只大金龟绝不能让他跑了。好，我们进去吧。阿呆哥，你从大学毕业后就一直待在避暑是吗？对呀，我很少去外地玩。那你上大学的时候就没有交过女朋友吗？原来他是想要套自己的话呀，这下有好戏看了，找不到合适的呀。自从我知道了自己是巨额遗产的继承人之后，那些庸脂俗粉我都看不上了，特别漂亮的倒是还行，但我平时一直都是一个穷屌丝的样子，谁能看得上自己呢？还好他还没有谈过女朋友，自己努力一点，说不定就能拿下正妻的位置。不过还好，反正再过2年那笔遗产就能拿到了，这么多年都等了，也不差这2年了。还有2年时间，看来自己要抓紧了，毕竟培养感情是要很长时间的。我觉得是阿呆哥你太挑了，上次你还说我挑呢，你自己不是也挑吗？我哪里挑了，就是懒得主动罢了，而且人家也看不上我呀，就凭我的身份还要去追女生，要是能惊艳到我那还行，算了，主动多累啊，以后拿钱砸几个美女陪着他不香吗？看来指望他来追自己是没希望了，等几天看看他的赚钱能力，实在不行就自己来主动，我还不信自己大学4年的校花还拿不下他。阿呆哥，我觉得还是有很多好女生愿意跟你一起打拼进步的。你还不如直接报你的身份证呢，好女人肯定有啊，但这东西讲缘分的，我可不觉得自己能遇见。等我拿到遗产，自己的女人肯定不止一个呀，那种纯爱战神肯定接受不了，我还是找能接受有好姐妹的美女吧。虽然委屈她们，但我可以在其他方面好好补偿一下。这个臭家伙吃着碗里还想动锅里的，不过他说了会补偿他的女人，倒也不是不行。看来自己得换个人设了，自己要做个爱他入骨的纯爱女战士，而且还是能接受他后宫的那种。看他这个样子，自己的新生攻略估计已经起效了，等回家必须给系统磕2个。阿呆哥，我要回去了哦，像上次那样拥抱一下吧。阿呆毫不客气地将他抱进了怀里，这个感觉真是美好啊，可惜她不是自己的女人，不能去做些什么。看来我对他的吸引力越来越大了。哎呀，你要抱到什么时候啊？哎，没想到我居然被嫌弃了。哈哈，我可没有嫌弃你哦，今天过得很开心，我们下次再约哦。好，再见。阿呆哥哥，拜拜哦。